回过来可以，把这边回过来，能，洋洋，回过来，你回那头，回吧，对，把它们能够叠整齐，整齐了吗？检查一下边边是不是都挨着边边了。然后往中间一边两边两头往中间叠啊，两个手要拉着，一头两头一头拉一头，对，好，那边也是两个手一边拉一头，不要光拉一头，哎，对了对了，好的，然后把它整理一下，你看看妈妈怎么整理，对的，整理一下，那边有点乱哈，我们把它整理一下，你要学会，对，要把它弄漂亮了哈。现在最后一步骤，好，把它面上的那个有棱儿的地方给啊给弄一弄，弄舒展开。可以了吗？你觉得？好吧，那过来看看吧。